漫游艺术经典，探索世界与我。这里是 Roamer FM。Hello， 大家好，我是 Josie。Hello， 大家好，我是佩瑶。我是飞君。欢迎大家今天回到我们的 Roamer FM。我们是一档洛杉矶土生土长专注于艺术的播客节目。那今天呢，我们还是要继续和大家来聊这个潮玩。今天我们要聊的这一个呢，是一个设计师啊，叫做熊喵，大家应该会比较熟悉一点。这个名字呢，我当时一听的时候就觉得，哎，就是特别有中国的感觉。那么这个设计师呢，也确实是来自于中国，所以呢，在这儿想先问一下飞君和 Josie， 看看你们两个对于熊喵这一个艺术师或者是设计师的这个了解是什么样的呢？我对熊喵的了解大部分都来自于 Scalpanda 嘛，就他和 Paul Matte 做的这个整个盲盒系列，然后我其实都还蛮喜欢的，然后。就除了小的那种小的盲盒，包括它的大娃，像400%的，然后1000%的那两个，特别是1000%的那两个系列，我都蛮喜欢的。一个是那个，我有点忘记名字，应该一个叫绒，还有一个我不太记得，就是一个粉色的大娃和一个蓝色的大娃，但都是 Scalpanda 的那个样子的娃。然后这一整个系列我都是还蛮喜欢的。对它的整体的了解都是从 Scalpanda 这个系列开始的，所以说实话我对它其他的作品其实了解的比较少，因为我知道它之前是做 CG 的，对，但是我对他的那些作品了解的相对来说会少一些，就真正开始认识他就是从 Scalpanda 开始了。对，其实我也想补充一点，这个 Scalpanda 可以说是熊喵的这个代表作，当时还创造了一个记录，就是在2020年9月16号的时候，他也是在这个国内的这个天猫就是开售，然后呢他当时是放了60000个产品，在1秒钟之内就全部售罄了，也是打破了所有泡泡玛特的这个最快的销售记录，所以确实是他的这个看家本领可以看得出来。我觉得熊喵就是我从外形上一看，我觉得他就是非常有个人特色啊，长得就是一看就是那种很古灵精怪的那种女孩。然后呢，看了就是 Scalpanda 的这些所有的设计之后，你就会觉得说，其实他跟这个作品有一点点像，他可能设计的时候有一点自己的影子在里面嘛，但他的作品当然是比他个人就更加的丰富啦。他经常的一个打扮就是说是扎两个丸子头，然后一身帅气的装扮，非常的古灵精怪，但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个人特色的一个艺术家，就是从长相来看就已经是这样子了。然后他的作品的话，作品有很多个系列嘛，然后每个系列都不太一样，作品这块我们可以待会儿再具体聊，但如果光说他人的话，反正从外貌上看的话，就是那种一眼就能给人留下就比较深刻印象的一个挺有个人特色的一个女孩子。对，我稍微补充一下，因为 Scalpanda 就是以他本人为原型设计的，就他之前采访的时候有讲过，就 Scalpanda 就是以他本人为原型给自己设计的一个玩偶，只是他觉得 Scalpanda 可能是一个相对来说更自由版本的他自己。然后因为整个 Scalpanda 一开始的创意是说是一个在宇宙之间随意穿梭的这样一个小人偶的一个形象，甚至都没有定义性别，所以就是一个相对来说更自由版本的这样一个不能说人类，就是一种存在。对，没错，就是我刚刚也很喜欢就是 Josie 提到的这古灵精怪，然后确实是飞君所说，我也在网络上看到就是熊喵本人拿着他设计的那个扎着两个小辫儿的那个玩偶，就是真的非常像，就确实是以他就是本身来作为设计。我觉得就是见到那个熊喵的照片也是有一点打破了我对于平常的潮玩艺术家的一个固有概念，她是那种很清瘦的女孩子，然后呢戴着一个那种圆框的眼镜，就是有那种很艺术家的女孩。
后面呢，我是看了他的一些采访，才知道他是有将近10年的这个游戏的设计背景。然后呢，这个潮流玩具只是他在艺术领域的尝试之一，他还会画画呀、3D 开发呀、工艺呀，这一些都非常的了解。所以我是感觉他自己评价自己吧，就是一边在设计，然后也要整个的负责，包括工厂啊、选址啊，就是不仅仅是一个艺术家，感觉他还是一个创业家，就是确实是很有思想的一个女孩子。刚刚其实 Joyce 也提到了说会有一些她的作品，那我也先想请 Joyce 你来分享一下，就是 Skullpanda 里面或者是这个熊喵的所有的作品里面最让你惊艳或者是你最喜欢的一套是什么样的。我最喜欢的一套应该是它后面的一点的系列，它的第一套应该是暗黑风系列的吧，又往后面它的风格有开始变化。熊喵自己也说了，就是说随着他的个人经历啊，或是对事情的思考，听别人的故事，加上他自己思想上的感悟，他的这个 Skullpanda 的形象呢，或者说他整个的一个体现的会发生变化。后面的那些系列的话，颜色上也从最初的那些很强烈的颜色对比变成了比较缓和的一些暖色系，给人比较温暖的感觉。所以我个人喜欢它后面的那个系列名字叫什么的，第八个系列温度吧，忘记了，最新哦，对对对，最新就是相对来说比较近的一个，对，就感觉就是更有温度，就跟它系列名字一样，就是一个小女生的感觉，对对对，就是马卡龙色。是，那飞君呢？我其实相较于他的盲盒，最喜欢他那个大娃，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说的这个1000%大小的娃，它其实也是 Skullpanda 的一个长相，只是它的尺寸是盲盒的，就是1000%的一个大小，相当于就是家庭装置的那种大小，就这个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是我很喜欢大尺寸的东西，就他们真的可以在家里面当装饰品用。然后另外就是它的整个配色，就我觉得可能跟刚刚 Joyce 讲的有异曲同工之妙，就是整个系列的颜色相对来说会柔和一些，相较于它比较早期的密林古堡啊那些的更暗黑一点的作品来讲柔和一些，但是同时它也没有到温度那么就是温和的一种感觉，就是可能介于两者之间的一个，相对来说我觉得还是偏暗黑风的，但是没有那么intense 的这样一种感觉的作品，而且又是大娃，所以我就比较喜欢。是的，而且我刚入了一个。在哪里入的呀？在国内入的，我就买回国内的家了。哦，嗯，这边太贵了，确实。但其实我觉得刚刚 Joyce 和飞驹的分享刚好给我们提供了两个很不同的角度，一个就是从这个潮玩的本身，另外一个呢像飞君他包括他的尺寸呢、和他的这个装饰性和观赏性也都进行了考量。但其实呢就是我的了解就是确实是熊喵在他的艺术创作过程当中是发生了一系列的这个艺术的转变或者是创作的这样的一个转折。他当时是好像是之前吧确实是比较偏暗黑风，然后等到了他第四代的时候，他当时的那个盲盒呢其实是引发了一波市场争议的，就是当时有粉丝就说这个 Skullpanda 他就是从这个比如说暗黑啊或者是感觉有一点拽拽的那种感觉就转向了甜蜜风，很多人就觉得这个风格的幅度的大幅的转变就好像丢掉了他原来的特质有一部分啊，很多粉丝呢就因此脱粉啊，或者是觉得他在这个市场当中迷失了初心。所以我也很想就是听听 Joyce 和飞君，就是你们觉得就是艺术家在这个创作过程当中他的这个艺术的转变，或者说在这个市场的这个裹挟之下吧，你们觉得会对于他的这个艺术创作有些什么样的影响吗？我没觉得这是个问题其实，但我还刚刚想说哇这些粉丝好 hardcore， 就是一旦不是暗黑风了转为比较柔和的那个型就立刻想要脱粉，那还是真的可能那些因为他可能是第一个是暗黑系列好像叫密林古堡吧，然后可能是因为那是最初的一批粉丝，可能也是最老的最死忠的粉丝，所以说接受习惯了那种形象的话对后面的那些
比较柔和的就接受不了，但是我觉得挺能接受的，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有就一个人的很多面一样，那他本身这个 Scalpander 是基于自己的这样一个形象来创造的，然后慢慢的他自己会变化，他自己也说了，就飞君也提到，就是说他本身是一个诞生于宇宙中间的，有一个刚开始肯定是对自我认知很懵懂的，那随着他不断的探索经历肯定会发生变化，然后他也说了自己的这个作品是不绝对的，就是一个矛盾性，黑与白啊，或是甜美还是暗黑啊，这没有绝对，它会变化，因为它是自由的，所以它是可以说不断的去实验，不断的去反映自己就是变化之后的当下的一个怎么说呢，心理诉求或者说是一个心理状态。那我觉得这个我没有觉得不好哎。然后你说他这样是不是被商业所裹挟，我觉得他只是想要在风格方面有不一样的尝试，我觉得挺能接受的，没有什么觉得不合适的。是，我其实觉得还好，我觉得这都还蛮正常的，但是的确就是我印象中他就是二手市场上还是前期的作品的价格会高一些，就是后面相对来说没有那么，就是包括有一个亚当斯系列，然后还有温度的价格可能相较于之前的会低一些，然后他前两天刚出了一个系列叫明日早高峰，应该是这个名字，就是现在整体而言的草的价格相对来说也没有之前的高，但我是觉得就是市场反馈肯定是可能大家或者说就是喜欢 Scalpanda， 如果从比较早期开始喜欢他们的话可能就也能接受，说可能他们更喜欢早期比较暗黑的风格，但这个就其实我觉得还蛮难讲的，就可能艺术家本人或者说设计师本人的诉求可能不见得一直能和你的受众或者说喜欢 Scalpanda 这个系列的人相契合，但是你最终要做什么样的作品以及你最终希望它达到一个什么样的价格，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慢慢磨合的过程，就你可能还是要牺牲掉其中的一小部分来达到你觉得比较好的一个平衡。那我自己来讲的话，我其实会相较于后期的作品也是更喜欢早期作品一些，就我本人来说是吧。对，但是我很喜欢飞君就是提到的他说的磨合，就是其实这个艺术嘛，他艺术家确实也要吃饭，所以呢他和这个市场之间一定是一个相互磨合的过程啊。包括飞君刚刚提到说他买的那个就是你比较喜欢的那种大号的玩偶，其实据我了解就是这种大的娃娃现在已经是一个非常潮流或者是非常新式的一种社交货币了，可以说在前段时间吧，就是这种大的娃娃就是突然在网上爆火了。就是我之前是看新闻啊，说就是比如说一个几千块钱的大的娃娃，如果要是被一些明星啊或者是网红这种加持的话，在二手市场上都可以炒到上万元。还有一种那种差不多还没有到十厘米高的那种塑料的绝版玩具，也在那个阿里拍卖上是被炒到了14万到16万的这个价格。不过它这个是人民币啊，所以呢它是说就是这一种大的系列的娃娃呢就是主打的是高端的盲盒市场，是希望成为年轻人的第一件收藏品。所以我就是在想说可能很多的一些人他们是现在比如说看一些艺术家的那种油画呀或者是那种雕塑啊，但是盲盒呢他现在可能就是瞄准了这个比较年轻态的市场，希望抓住就是收藏的这个风口吧，然后进行一些打磨啊或者是进行一些商业创作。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娃还真的是挺有趣的，比如说啊他当时说有一个那种大娃的单品其实在国内差不多都是1到2万元，我不知道飞君你的这个是在哪儿买的或者是什么情况，但是呢他确实是在整个中国国内是有一个高溢价的一个价值的情况。所以我还是挺想问问飞君，就是你身边还有没有这样的朋友，或者是他们对于这种具有收藏性价值的玩偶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
我身边收大娃的朋友比较少，因为讲真我觉得大娃就是还是因为价格比较高一些，就像刚刚就是我给大家看的那个光暗之间和绒、嗯、他们应该都是就是正常售卖价格没有任何溢价的情况下应该是人民币6999，然后现在的溢价的话大概会在10000多的样子，因为当时他这个就是我记得粉色的那个是限量2999个，然后它的价格定价是在6999，但是你需要抽签才能够获得那个购买资格，所以它因为有限量这个原因肯定之后多多少少会有一些溢价，这个是我觉得现在市场炒的比较火热的一个原因，就是它本身就在限量，然后它的东西因为它本身又有之前的 IP 的加持，所以它这个东西出来一开始就是会有一些热度，然后他们还找了很多明星去拍，我记得找了唐艺昕就有跟那个就是他应该拍过和这个大娃的合影，然后宋轶应该也是就是做过宣传，所以他们其实还是找了一些明星，就我看到过的就有这两个，他们应该是找了不少明星来去帮忙做这个推广和曝光，然后再加上本身它又有自身的这样一个 IP 的加持，然后又有限量，所以其实它的市场溢价相对来说应该还是可以做到蛮高的。我想说飞君真的是太懂了，就是你刚刚说的这一套啊是我在网上看到的别人专业的分析，说现在呢整个的这个大玩或者是潮玩的推广或者是发售形式已经形成了一套模式，就是在发售之前呢请一些网红啊明星做拆箱的提前宣传和预热，然后呢在发布之后就选用尤其是小红书和微博这两个平台来晒各种的一些种草呀或者是这种大娃的内容，就是确实是通过了这种网络的流量吧，确实是把这个潮玩带上了一个感觉让很多人可望不可及的一种状态，精准 target 了我、这不就下单了吗？是是，所以粉丝没有觉得这个是商业化的表现是吗？反而觉得它风格的改变是商业化的表现，但是大娃的出现或者说它现在这样逐渐有一点走向奢侈化并不是一个商业化的表现，就我觉得好像在我看来啊，我觉得这个还有点挺商业化的，就是说当然了所有的 IP 最后都会想从一个大众版走向一个都会想要提高稀缺性，那我觉得这是个自然的过程，但我觉得这个还挺商业化的，老实说就相较于我们之前讨论的它的那个风格的变化来说，可能是两种形式吧，就是这个是它的那个售卖的形式确实是非常的商业，但是可能粉丝而言他更关心的是对于作者或者是艺术家的作品本身，所以他可能会更加希望艺术家在创作这个东西的时候不要忘记初心，但是确实是整个现在互联网的环境啊和很多的商品的推销模式就把潮玩也带出了一个这样的消费的这种情况吧，但确实是一个还是蛮值得思考的一个问题。佩瑶最喜欢的是哪个系列？对，其实你们两个讲的那个温度系列的那些也是我很喜欢的，因为我个人觉得我是比较喜欢那种明亮一点的颜色，但其实我个人觉得就是它的那个密林古堡系列当中有两个角色其实也挺吸引我的，就是它那个有一个叫做假天使和假恶魔，就是怎么说呢，就是现在的话说就是亦真亦邪或者是亦天真亦诙谐的那种感觉，它这里面呢虽然说看的是一个娃娃吧，但是我感觉它有很多就是神学或者是星座类的这样的一个巧思就是嵌在它这个密林古堡系列的人偶设计当中，所以呢包括熊喵他自己也说他在设计这个系列的时候想到了比如说艺术也好星座也好科学也好其实都是来源于哲学，所以他在这一个系列里面是把很多哲学和艺术的东西都掺杂在了里面，所以我就是看到这一个作品的时候就确实是给我了一些关于比如说维度的思考呀或者是就是相容和辩证的一些这种角度吧，都是可以在他这个潮玩里面发现的，所以这个是给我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作品。嗯，我觉得就是不管大家喜欢哪个系列吧，肯定都是因为审美方面跟自己契合，
或者是说他的某些设计的点跟自己产生了情感上的共鸣。但是即使是他的第一个最初的暗黑系列，他自己也是说他想要传递的也是正能量。所以我觉得不管喜欢哪一个系列，就大家就是找到自己喜欢的，各取所需就行了。是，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们买盲盒的话，会想要抽还是说会想要直接入喜欢的那一个？就这个好像还是两种非常不同的盲盒态度。我的来说肯定是想要购买盲盒，因为我可能就是审美是没有那么小众的，我是那种比较偏大众的审美，所以呢如果要是有一些艺术品啊，我还真的是欣赏不来，所以如果要是抽到了我不喜欢的那个艺术品，我还真的不知道就是把它该摆在我家里呢还是把它送给别人。所以对于我来说，我一定是看到了我非常喜欢戳中我心意的东西才会让我有购买的冲动，所以对，我肯定会选择就是买盲盒这样的一种行为的。我觉得我应该是会抽，因为我比较喜欢那种惊喜的感觉，而且我觉得就是说我想过说万一抽出来有很多重复的怎么办，我就可能会送给别人。但我觉得如果你要我去不抽然后完全去买一套我知道他们每个都会不一样的那种的话，我就觉得没有什么意思，然后就好像是去买一套东西回来，然后它就少了一点乐趣吧，就跟买一套其他的东西一样，它没有一个几率在里面，没有一个，也不能说赌的成分，那种赌徒心态。对，没有一个那种，我你想万一你只买了一个，但你搞了它的那个就是最受欢迎版或者是一个珍藏版的话，那种快乐跟你买一套哦 OK 我每个都会有了这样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完全不一样，所以我应该会赌一把。我应该会赌一把。但我刚刚看了一个开箱视频非常的疑惑，那个人他是以抽的形式，但他结果开来开去开了半天每个都不一样。哦，因为他是一整套买的，就是其实盲盒你一整个盒子里面它就是12个，就是12个不一样的，之所以说抽就是你一个一个的买，你如果一个一个买的话就是抽盲盒、因为你这一套里面12个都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一定会拿到不一样的，你如果拿2个就一定是不一样的。但如果你要买一套的话，就是你整盒端就是一套不一样的，就是你如果直接按一整个没有拆封的盒子直接拿走，那就是一整套，然后你要自己去配架子呀，然后各种底座啊什么的，就你自己去配就行了，那就是整盒，就你就知道你买的就是一盒。只是有一些盲盒里面会有隐藏款，所以它就是13个，你就要看你有没有运气抽到那一个隐藏款，因为它一盒只有12个，你抽到了隐藏款就意味着正常款会有一个这盒里没有。大家有对他本人有什么了解吗？就他之前的一些作品啊或者他的设计理念啊什么的。我对他唯一的了解就是我好像看过是采访还是什么说他很喜欢席勒，他的对吧，我记得我之前在哪里看到过、然后就是说他的办公室里面都是就是席勒的涂鸦墙，然后我觉得他工作室哦是吗、工作室里面都是他的涂鸦墙、我觉得那个风格也跟就是 Scalpanda 一开始或者说整体的风格会有一点像，就是又很自由然后又会有一些些灰暗的那样一种感觉。但我对他本人的了解相对来说比较少，就他就是长得很漂亮，就是看过一些图片他签售的一些视频什么的，就只印象中就是非常漂亮的一个小姑娘，然后个也挺高的，其他我就没有什么印象了，他本人出现的频率不是很高。对，其实飞君他刚开始说的那个席勒也是让我就是突然想起，就是在我在了解熊喵的时候就是看到他说非常喜欢席勒，他这个喜欢的原因就是因为他觉得席勒的作品有非常强的表现力和情感的冲击力。本来刚开始我还真的没有 get 到他们两个人之间的那种联系，或者是为什么他把席勒称为他的那种灵感缪斯啊之类，但是我觉得刚飞君说的还挺好的，就是有一些这种反叛或者是灰暗的东西就是在里面。如果大家要是不太了解席勒的话，可以去网上搜一些席勒的作品，他确实是有一个非常强的那种情感冲击力，而且他也是非常的擅长画美女图，不过他的那一些画当中的女性就是
有着非常扭曲的一些人物形态，然后呢这种行为啊和神态都是很直白和张狂的。可能我就是猜测，熊喵可能就是把他的这一些比较夸张或者是比较直白的方式就是转到了他的作品当中。然后我之前也看到说他当时有一个禅意或者是哲理的设计吧，因为在他新出的一款潮玩当中呢，有一款叫做放轻松，那么在这一个玩偶里面，他是第一次摘掉了他的那个标志性的头盔，就是有两个小啾啾的那种头盔。他当时别人采访他的时候，他说为什么要把他最有标志性的东西给取掉，然后熊喵他说其实这个头盔确实是 Skullpanda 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符号，但是呢他觉得戴着这个头盔会有一种紧绷感，然后有一种在努力保持自身标签的感觉，这可以和我们之前他的风格转变相呼应。然后呢他觉得这一款就叫放轻松，所以呢就不应该设计成一种紧绷的感觉，就是希望把所有的外在符号和标签都给消解掉，所以呢就有了这样的一个人物符号吧。我还真的挺喜欢他这个作品和对于这个作品的解读的。他好像也蛮欣赏浮世绘的，就他喜欢的是葛饰北斋和歌川国芳的浮世绘，然后取了那个葛饰北斋的这个北斋，将他的工作室命名为北斋，因为他觉得斋这个字本身传递了一种就是在创作时候需要那个雅静的这样一个状态。是的，然后我刚刚有一个突然想到的点，就是为什么 Skullpanda 可能前期暗黑风会比较受欢迎，因为就是我个人比较浅薄的了解当中，就是整个盲盒里面大部分的东西都比较的可爱，就比如说很早很早以前出的那个 Sony Angel 啊，就也是比较可爱的风格，然后比如说像泡泡玛特其他的 Molly 啊那些的，其实相对来说也都是比较可爱的风格，包括现在三丽鸥也出了很多联名，都是一些比较可爱的一些公仔啊他们做的一些盲盒。所以就是大家可能说起盲盒的话，相对来说想到的一些关键词或者一些形象都是一些比较可爱的比较温和的这样一种比较无害的形象，所以 Skullpanda 可能就和其他的比起来，相对来说它的风格会更强烈一些，会更突出一些，就是也会相对来说会是在一些安全边界上去有一些试探的一些作品，就它可能想要做的是去突破说一种比较可爱的比较安全的一些设计风格，就所以它能够在当时一下子受到比较多的关注。然后现在可能相对来说就是从喜欢 Skullpanda 的这样一些粉丝眼中，他可能就会觉得说他又有一些回归到比较可爱的呀温暖的呀这样的一些比较具体的像 stereotype 的这样的一种盲盒的公仔的这样一种形式，所以可能他们会有一点失望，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一个原因，就这样可能和其他的作品的区分度相对来说会小一些，像你去喜欢 Molly 啊也是一个很可爱的小朋友的形象，然后你去喜欢三丽鸥的那一些公仔啊就是那样一些的东西其实也是比较可爱，只是大家是不同层面的可爱或者说不同形式的可爱，但是它给人的整体感觉会比较相近。是，就是不管怎么说，我觉得熊喵呢是起码对于我的这个影响，就是让我一个不太关注潮玩或者是对于整个市场都不太了解的人，给我开了一扇门，或者是用一种更加以大众能够接受的方式去了解现在一个比较火的一个潮玩圈，所以我想把它称之为是我潮玩路上的领路人，给了我还是挺多的思考和一些想法的。好，那下一期呢，我们在潮玩系列的接下来的这位艺术家呢是 Daniel Arsham， 这一位艺术家是一个生活和工作都在咱们这个纽约的艺术家啊，可以说他的作品呢是跨越了多个领域，像是雕塑啊、绘画啊、建筑啊、表演等等。他在12岁的时候，因为他在这个迈阿密的家被一个飓风摧毁了，
所以呢，这一次的事情可以说在他幼小的心灵当中留下了很大的创伤，所以这一个事情也是经常的出现在了他的现在的作品当中，比如说残破呀，或者是废墟，都可以在他的很多的作品里面找到这个童年留下来的阴影。所以我们在下一期的节目当中也会来带大家好好的了解一下 Daniel 以及他相关的艺术创作理念。那么我们就下期不见不散了。